接兵河宋人不归。作者苏东书。西乱东南去，西迁东北还。他乡成别国，旧国见青山。晓月各占位，关心宿破关。寒禽乌随草，处处还秋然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